课代表，是不是应该听老师的？什么意思？你来不来？你来，我请。 这话什么意思？明早7点不许迟到。他是开口请我了吗？来来来来来，都停一下，停一下，停一下，停一下。我宣布一下，你过来，朱韵，你要干嘛？我过来。我宣布一下啊，这位。 是我请来的公主，晚上我请客，给公主接风。谢谢，不用了。那不行啊，毕竟是情人呢，委屈谁也不能委屈公主殿下吧。我上辈子一定得罪了你全家。 你就这么答应了？ 计划表都发给你了，照着做呗。你能不能不要一副无所谓的样子啊？你真的要答应啊？那你想让我怎么样？你能怎么样？你就一点都不生气啊？我为什么要生气？你平时看不起这个，看不起那个，怎么稍微碰到硬一点的你就不敢上了？生气有用吗？李轩。 基地是你的，蓝冠的项目也是你的，你有权利拱手送人，我也有权利退出。又在做什么项目？你不告诉我们？什么？你快说！你先说。住嘴！你做什么？住嘴！蓝冠说：“刚才在我们这儿等，抓快点！我就不是这样。”住嘴！啊！ 住嘴！闭嘴！先闭嘴！先闭嘴！你喝了点酒，跟个疯子似的。别转移话题，是什么？现在清醒了吗？我现在清醒的能立马做一道高考试卷。行，自己看吧。所以你诱骗我吗？ 不是你到处说我有两手准备的吗？但还真被你猜对了，好项目就那么多，不争就没了。想让我让资源，不可能。